乡亲啊，过来是咱的特别报道哦。这个庄仔油鸡甲桶仔鸡大比拼，是苗栗后龙的庄仔油鸡较侪人拥护，也则是台南安平的桶仔鸡较侪人学落咧。今仔日的好食大车饼。 把金色的庄仔油鸡赶出来，香讲香，看啊脆软又没顶落来。温胡椒盐上调味，对美国回来人客讲，这就是上思念的故乡味。鲜嫩多汁又 Q， 再配口油饭，真的好吃。我有小姐看到庄仔油鸡捧过来，一嘴涮一嘴吃，哪吃哪饿了。现烤的外皮是非常的酥脆。 这是苗栗后人的庄仔油鸡，点鸡控大灶，用500-600度的柴火落去烘鸡，讲安尼才会当甲汤汁锁伫咧鸡肉内底，外皮吃起来嘛酥脆脆。高温把鸡汤汁跟那个甜分锁住。好食的烘鸡，台南嘛有哦。大只汤仔鸡，鸡腿肉看起来真杂，外皮烘甲金赤，虾肉接丢落来变一碗猪鸡精。浸入看碗内底有鸡巴内，还有蒜头含香菇。汤仔鸡捧过来，人可以经咬一喙来吃看卖。这个是原味，它里面有那个蒜头在，有那个香气。 这是台南安平的汤仔鸡，就是甲规只鸡抹海盐落去烘，烘的过程火大细拍拢爱注意。第一阶段是先用大火，第二阶段还是用中火，会呈现有一点金黄色。 来比庄仔油鸡含汤仔鸡，庄仔油鸡伫咧鸡内底煎12种中药材，互皮吃起来脆脆，鸡肉侪汁。若汤仔鸡是伫咧顶面抹盐，加特别制作的酱料，鸡心、鸡筋另外炖汤，才会出蒜头甘甜的香味。我们在安平其实很多的店家没有那么的棒，有些会比较柴呀，它这个是真的是鲜嫩多汁。 庄仔油鸡、汤仔鸡料理的手法无同，不过拢是台湾正港在地故乡味。